咋了？这，你脏了就你脏了。你说。长宁啊，长宁嘞？我们起来感冒了，真的要咳。感冒了？我叫不起他，叫不起他。还给盖肉疼着了？疼了，这盆没喝了，就我的水不。这看看。我的天哪！我的娘哎！啥家伙？没。咋样了？嘿，嘿，嘿，咋个了？感冒了，宝贝你？啊，那喉咙都听到那哑了。啊？感冒了你？八子月你感冒了？没有。去吧，走给你看看女。啊？超。起来吧，走给你看看女走。要是9点了，咋还不起来？走吧，给你看看女。吃。咋了？你脏了就你脏了。你说。你看吃的垃圾，你看看，你看你吃的东西，啊啥都搁床，那100搁床多了100，啊那5位搁床多了5位，你脏了，走。那5位啥都搁床，你看看。吃。可以不吃？他说了，扔。我是我这很扔。走吧，给你看看去吧，感冒了是不是？叫他自己扫，你给他扫的啥？走走起来，给你看去吧。他把我回头开刀。拿药吃吧。那袜子穿袜子就是，睡觉都不脱衣裳，咋不冷啊？咋不感冒啊？谁要把衣裳脱了啊？给你盖的，你看这脚臭味大的，给你盖的拿点晒晒。尿盆喝了去，尿盆喝了。挨打了我。去给你那盖的，我拿完晒晒。给你那晒，给爸的晒，你那脚臭味大的。走，给你拿点药走吧。看见床上，我的娘哎！你看看，啥都有。他的小狗，100也搁这床上，我的娘哎！你搁这床头柜上呗，啥都搁床上。
给把这被子也晒晒。快，都给你带你给你看去吧。你要啥说？给打针吗？到时候给他打一针。光开上会烧不了。我摸了不烧。啥呀？袜子来，拿袜子穿。看坑，就给你带进去吧。带进去吧。啊？带进吧，小娘。带进吧。带不带？你爸叫你带进来。打这么开啊？打吧。我叫你传下来，我也咳嗽。走吧，给你看去吧，走给你看去吧。啊？羊拉链拉住。拉链拉住。那里头这个。走，先给你拿点药带进去。走吧。人来，叫人来，给我里头来进吧。感冒了，我那哪疼？刚才他自己痛，哪疼啊？这哪疼啊？俺堂弟哪点疼啊？那疼啊？不用害怕，看着我来。他老了是长痘了不是？是。赶紧吧，要是关了，要不哭了，赶紧不哭了。走吧，裤子捞上。呀，不会走了，给药拿着给，不会走了。哎呀，用凉水喝呀，不用热水喝。喝一碗这一碗水。他喝这一包药，带这一瓶水喝。我这抓了一把药料。有热水不喝，非用凉水。呀。热水喝，凉水喝，早上开了。